面，很多圣诞老公公在前面哦。好，我们欢迎圣诞老公公带来圣诞老公公的歌曲。好，平安夜，我们热烈的掌声，我们圣诞老公公为我们带来平安夜，快乐开头，谢谢圣诞老公公。 有一些奖品在前面哦，因为跟着耶稣有关的，所以我们都有奖品。只要你耐心的听，我们有很简单的问题，比如说圣诞节是几月几号啊？圣诞节谁的生日啊？圣诞节天气会不会很冷啊？很简单的节目都是有礼物的摆在前面。我们一开始呢，第一个节目会请桃园教会的乐团，他们叫做拉法乐团。拉法乐团对，所以我们给他们设在一下下好，然后我们就可以开始。我们还有4分钟的时间，请大家等一下，4分钟就开始。 来，那边，然后那个。
切，1 2 1 2 3 ，test test 1 2，嘿嘿，嘿嘿嘿，切切嘿后，1 2 3 3 3 2 1 2。各位亲朋好友，大家好，就是路人你们也好，我们是桃园教会的拉法乐团，我们地址是民生路208号这样子。那我们今天要带一些好消息，在圣诞夜要给你们一些我们好一些好消息这样子。那我们的第一首歌这样子叫做《在你呼召之地》。希望给大家带来温暖的歌声。祝大家圣诞节快乐！
何时何地，我也全心敬拜。test， 嘿嘿嘿，嘿，喂，1、2。好，那我们现在来，喂，我们现在来第2首歌《Because of You》，因为有你。再有恐惧，心能够得安息，因为有你对的接近，因为有你恩典丰如雨，因为有你生命有新旋律。你释放我心，无尽的爱毫无保留，主你宝血为我而流，如今我能得到自由，因耶稣拯救我。因为有你最的接近，因为有你破碎能歌唱，因为有你心中充满盼望，我能活出梦想。
降下来，圣百姓今天来宣扬主爱。他们经常看，圣百姓来敬拜，主能谁同在。 谢谢。第三首我们要带来的是《耶稣名》，那是一首轻快、很快乐的歌。那希望感受到圣诞气息的我们可以一同来敬拜、赞美主耶稣。 谢谢我们老人教会拉法乐团。无线麦。我们接下来的第二个单元是要给中立来自中立火车站有一间教会叫中立长老教会，他们有个乐团来到我们当中，请中立教会准备。然后他们今天有个牧师姓黄，可是我找不到人在哪里。有吗？有。中立教会的牧师在哪边？好，请上来介绍一下你的。弹着弹着就砰，脱落了。好。还是有人提到线的关系，因为它好像很紧。他卡着。
其实到今天为止到现在为止，我们发现大家都很紧张，因为今天是圣诞夜，所以大家都很忙。我们的团呢都没有到齐哦，我们今天有4团都没有到齐，所以你会发现有些人是重复的。那所以刚刚去我们的贝斯手去支援他，然后我也是支援他，然后支援那个桃园教会。那只有中立教会他们是最齐的哦，他们所有人都到齐了哦，所以他们应该练得会比较默契一点。那我们相信呢，不管如何，只要耶稣高兴就很高兴了啊！站在一起呢，我相信上帝与我们同在。我们今天中立教会是小麦团哦，本来中立有想说小丽乐团，小丽就好像是女生一样哦，所以他们叫小麦，就是麦子的麦，来到我们当中。他们要带来有4首曲子，好了吗 ？OK 吗？好。好，接下来我们介绍我们来自中立长老教会的小麦乐团。好，我们时间交给他们，谢谢。让我的心充满力量。
独自一人走在街头，发觉这个世界没有人能懂我。穿梭于人群之中，在放纵过后的夜里带给我更深的虚空。好想找个人填补空洞，我知道没有用，心却害怕寂寞。渴望爱不需理由，却在失落后才发现最初的感动，就站在我身后。现在终于知道，我一直在寻找，或许是太骄傲，反而感受不到。只等到你的爱从思念向我围绕，就在这一秒，拨动我的心跳。我终于感觉到你是那么重要。全世界知道你对我有多好，这改变太奇妙，不知不觉你爱将我拥抱，我终于找到有人能依靠，是你我知道。好想找个人填补空洞，我知道没有用，心却害怕寂寞。渴望爱不需理由，却在失落后才发现最初的感动，就站在我身后。我终于感觉到你是那么重要。让全世界知道你对我有多好，这改变太奇妙，不知不觉你爱将我拥抱，我终于找到有人能依靠，是你我知道。在寻找，或许是太久，反而感受不到。只等到你的爱从思念向我围绕，就在这一秒，拨动我的心跳。我终于感觉到你是那么重要。全世界知道你对我有多好，这改变太奇妙，不知不觉你爱将我拥抱，我终于找到有人能依靠，是你我知道。就是希望今天能够将我们很温暖的歌声，然后带给大家，就是很美丽的夜里。然后我们先来有奖征答，请。
请问一下，我们是来自于哪一个教会呢？举手举手，1、2、3。那个红衣女孩，圣诞女孩。我们给她拍拍手。好，那第二就是我们是什么乐团？快！什么乐团？什么乐团？可以吃的，通常会拿来做啤酒。什么？谁？啊，来，快点，妹妹，你说。什么？葡萄乐团。小一点，大声一点。小麦乐团。哦，小麦乐团是哥哥还是姐姐回答的？哥哥跟姐姐都一个，好不好？好。有没有跟我说谢谢？谢谢。来嘛，快点。然后那个拿给那个哥哥，谢谢你哦。对不起啊，是我。我爱你，耶稣，因你是我主。我爱你，耶稣，我是你门徒。我爱你，耶稣，我生命的帮助。我爱你，耶稣，真理和道路。不要大声唱出我爱耶稣，不要唱出耶稣是主，耶稣是主。无论有何艰难，无论有何试探，我决定要说出我爱你耶稣。我心中已属于耶稣基督。我生命也要奉献给主，不会越过艰难，不会任何试探，我决定要说出我爱你耶稣。我爱你耶稣，因你是我主。我爱你耶稣，我是你门徒。我爱你耶稣，我生命的帮助。我爱你耶稣，真理和道路。我现在已属于耶稣基督，耶稣基督。我的生命也要奉献给主，奉献给主。不会越过艰难，不会胜过试探。我要大声唱出我爱你耶稣。我爱你耶稣，因你是我主。我爱你耶稣，我是你门徒。我爱你耶稣，我生命的帮助。我爱你耶稣，真理和道路。未来某年某月某日某时某分某秒某人某地某人拥有的心情，不会忘记的 LOVE， 恋爱 ING happy， 心情就像是坐上一台喷射机，恋爱 ING 改变 ING 改变了黄昏，黎明有你的心跳到不行，黄昏黎明整个都恋爱 ING。我爱你耶稣。好，现在大家不要走哦，等一下我们也要送 iPhone 4还有 LV 包包哦。等一下如果你们走的话就没有了，我骗你们的啦！我爱你耶稣，因你是我主。我爱你
我是你满足。我爱你，耶稣，我生命的帮助。我爱你，耶稣，真理和道路。没有什么能拦阻，耶稣是我的主。我没害怕，没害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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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爱你，耶稣。Oh my God.
我们最后一首歌。然后这首歌是就是我们教会里面一个妹妹，然后她在国2，然后自己写的歌，然后就是想要表达我们对上帝的爱。那希望大家也可以一起感受到上帝的爱。我不忧愁，愿你生了这世界，我在这里呼求着你。大海比命运广，你给我最不可能的一切，按着我手叫我平安，你的心伴着我每天。说将我平安，你的心伴着我每次流血，愿放下一切，愿与你一切，爱着我说将我平安，你的心伴着我每次流血。愿放下一切，愿与你。我
看得出来他们都是非常年轻的学生哦，他们来自中立教会的小麦乐团。好，我们现在是接下来就是巴德教会，我介绍一下我们巴德教会，我们英文来第一个 first stage 叫 D-O-U-D-L-E 叫 double 将，为什么你知道吗？因为将，这是我们乐团。本来我们昨天看新闻我们有上网看说今天一定会下雨，那我们就说好，我们来做个神机。昨天我们就默默的为了这个事情来祷告，我们就是向上帝说千万就今天不要下雨，每年都会下雨，今天就不准下雨，因为今天所有东西都包，这个不是垃圾，这里面是音箱所以它都怕雨所以我们就把它遮起来。这个还没有拆，为什么没有拆我也不知道。好，我们所有东西都很怕雨。如果真的现在突然之间下雨的话，我们现场损失最少超过20几万。所以祷告说千万都不要下雨，所以有可能9点之后会下所以你们要准备雨伞。好，先问你们个问题，我们要问那个圣诞节有关的，我们送那个手机吊饰。请问圣诞节是冬天还是夏天？知道的请举手。好，先举手小朋友来。好，冬天拿去给他，谢谢你。好，是圣诞节是几月？1月30日、9月10号。好，几月？知道举手。好，12月，答对了。好，圣诞节是12月的几号？你说几月几号？12月几号？好，数到3，1、2、3，举手，快点。好，几号？25号。好，答对了，你送给他。你们要不要吃圣蛋糕圣诞节里面的圣蛋糕非常是黑糖的圣蛋糕，非常的好吃。不过很多人都还没有吃晚餐了。好，问你个问题，请问圣诞节今天在桃园火车站的前面有一家什么样的百货公司？前面有音乐表演，叫做什么百货？知道的请举手。好。对，还改名字了，对，好，谢谢你。好，第二个，请问刚刚到现在总共有几个乐团表演？请知道的举手。知道了几个乐团表演？知道举手。好，几个？还有2个答对了，好，聪明。3，好，给他对。好，这个是我们有人爱心捐助的脚踏车专用的配件，这个比较贵，所以包起来的。这个不能答错答错的刚刚要还我。好，请问圣诞节是一个人的生日，请问那个人是男生还是女生？知道举手。好亮，看不到。好，来，再次数到3，预备。那个生日的那个人是男生还是女生？数到3，多数1、2、3，预备，来，1、2、3。你们不要闹好不好？你们要帮我发礼物哎！好，再次好，我们好，你说，好，男生对了，好，送他，谢谢。好，圣诞节呢是在12月25号，我们的大圆百货有个音乐叫做什么名字？2个字，知道请举手，数到3，预备，1、2，真的对不起，1、2、3，举手。好，好，说。好，耶稣答对了。好，因为这个问题非常的难，所以我送一个黑糖圣蛋糕，再加一个手机吊饰。请注意，这个题目非常的难。请问，现在讲话那个人帅不帅？好，好，认为帅的请举手。好，帅的都送，快点，都送，举手都送，快点，举手都送。谁送？谁说我帅的？快点！快点！你好帅！帅的都送，帅的都送。来，帮我送，快点！往后送。往后，快点，往后送。怎么跑起来？好，最后一个问题。
手机吊饰。我们今天的乐团到今天为止是第3团，我们这一团叫做 Double 江江，因为它叫做江。现在在讲话这个人呢，是个普通帅的一个男生，然后呢，他的年纪呢比看起来还要老一点。请问，这个人是 Double 江江的乐团的什么人？好，我是干什么职业的？请知道，举手快点，是做什么职业的？把他投走好不好？啊，什么职业？对，我是牧师，答对了，谢谢你。好，我是牧师啊，对啊，所以我是巴德教会 Double 江江的乐团，我是这个教的牧师。等一下，主唱是个牧师娘，好，还没好，当然没好，可不可以快一点？节目快送完了。好，最后一个，这个叫做4G 的随身碟。价钱是2000块以下，适用所有的电脑，用完之后必定会聪明。它现在是什么？还会电脑自动升级，适合台湾聪明的人。好，这个题目好，这个送好，好了吗？好，请问牧师娘漂不漂亮？漂亮请举手。不拿去搬，我要唱歌的，把去搬。好，那是假的。好，最后一个问题啊，这个真的送这个好来，请问，真的知道？请问巴德教会 Double 江江乐团位置在巴德的什么路上？谁知道？不知道对，没关系，等一下再送。等一下我们唱完这首歌。等一下。如果太吵的人就不要送他。他说这个不适合太吵的人使用，适合安静、文静、潇洒、美丽大方。好，等一下送。好，等一下我们唱完这首歌，我们会发卡片给你们，卡片你有答案，请问我们的住址是什么街什么号，然后这样子好，等一下回答。好，我们接下来我们请 Double 江江来带一首歌，生日快乐。人家要送这个，记得胖胖起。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是平安夜，我们带来的第一首歌曲是《圣诞快乐》，祝大家今年都圣诞快乐！一起唱好不好？会唱的朋友可以跟我一起。1、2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and Happy New Year. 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and Happy New Year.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如果你最近这2天生日的朋友，我要将这首歌送给你，祝你生日快乐 ，Happy birthday to you。下奇妙的生命，而你在这一刻呼吸，张开我眼睛，醒过来，看一场美丽的风景。Happy birthday to you， 在你的生命里。
无限祝福来自上帝，而他在这一颗湖里度过了困境，在胸口跳动的心是一份美丽的奇迹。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my darling. 我你们上帝的爱而诞生，祝你生日快乐！我会在你身后，陪你吹熄蜡烛，许一个梦。亲爱的上帝，赐下奇妙的生命，而你在这一刻呼吸，睁开了眼睛，醒过来，看一场美丽的风景。Happy birthday to you。在你的生命里，无限祝福来自上帝，而他在这一颗雨里度过了困境，在胸口跳动的心是一份美丽的奇迹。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my darling. 带着一份上帝的爱而诞生，祝你生日快乐！我会在你身后，陪你吹熄蜡烛，许一个梦。祝你生日快乐！我会在你身后，陪你吹熄蜡烛，许一个梦。Happy birthday to you, my darling。我和你在同一个时空里，祝你生日快乐！身后，牵着你的手，陪你走，我永远爱着你，陪你走。祝你生日快乐！这样祝耶稣生日快乐。好，刚刚有发到卡片对。我问你们，这个巴德教会 double 讲的乐团，有一个牧师在这边讲话的，旁边一个牧师娘，他们在巴德市。请问巴德市的什么路几号？知道举手，快点送。我自己的人好不好？我数到3，1、2、3。哎，都不知道。已经拿了3份奖品了。好，巴德市什么街？几号？自强街。你有用电脑吗？好，感谢主送你来。其实我们现在台湾有很多心情都非常不好的人。因为我们很多人都赚不到钱啊，赚的钱也不够花，花的也不够爽啊，然后爽了之后又不够钱啊，所以很麻烦。所以呢，为什么要有教会？懂意思吗？因为教会就是给这些心情都不太好的人、不容易满足的人能够去。那你要去什么教会呢？现在这个时间，我们广告很巴德教会，我们这个地方有巴德教的住址、电话都可以给你啊，送你一整年都可以想到这个耶稣跟有关的教会。想要这个年历的，他有各种教会的美丽的人，请举手。我们总共有，1、2、3、4、5、6、7，有7位弟兄姐妹可以拿到。谁要这个月历的？好，我们从这边开始发，好，从这边发啊。谁要的举手？好，从这边开始发。
谁要月历的？来，年历，谁要的？好，举手，我看一下，你是拿吗？好，等一下，你不是有拿到吗？怎么跑到前面来？哎，你们真的要打电话给我，里面有我的电话。好，我后面好了没？还有2个，谁都没有拿到奖品的，你就拿到那边。好，好，你们猜拳吧，1、2、3，开始。谢谢你。好了，我们接下来还有2首歌要带给大家，希望大家能够圣诞节非常的快乐。介绍这首歌是《哈利路亚》的一首歌，我第一次听到的时候，这首歌好屌哦，真的是好奇怪的歌，是大张伟唱的歌，是《哈利路亚》的歌。这个版本呢，可能跟我们教的版本不太一样，非常的热门。我们接下来我们的新首歌叫《哈利路亚》。首带来的歌是一首很热的歌，跟你们平常听的流行歌曲不一样，它是我们在教会里面唱的诗歌，希望你们会喜欢。胜过这世界，我们的耶稣胜过这世界，介绍给你们认识这首歌。如果你有手，可以跟我一起拍掌。
有耶稣在我心。全是你破碎，因耶稣基督宝血，我有主耶稣来帮助，还有谁能抵挡我？我是相信，我是能够再一次，我们生活的世界，因有耶稣在我心。安全是你破碎，你的耶稣的宝血，我有主耶稣来帮助，还有谁能抵挡我？我是相信，我是能感受。帮助，还有谁能阻挡我？我只相信，我的神。哈利路亚，让接受的人听见，耶稣基督是难忘的王。哈利路亚，接受的人都能为主发光。
我小时候爸爸说，这种乐团不要太早接触，因为老人家会重听。有人要叫我吗？啊，没有啊。好，接下来我们最后一团是迦南教会的乐团啊，他们团名很好玩哦，叫做以前叫做迦南 Go Go 就是加油的意思，可是翻成台语就迦南告告，迦南 Go Go 这样子。我们把时间交给他啊，交给我们迦南教会的迦南 Go Go 乐团。我们这个吉他手是伊莲莎的乐团的那个吉他手，我们他来帮我们做这个从头到尾的串场了，非常辛苦他。啊，他现在也隶属在迦南 Go Go 的乐团里面了。伊莲莎听过吗？你们有听收音机吗？你们家有电台收得到吗？你们是住山上很远的地方吗？台湾收不到电台很奇怪。好，我们把时间交给他们，谢谢你们。喂，嘿。他真的看得到啊！我要看，我要看那边。嘿，大家好。好，三级欢乐。就因为想不到话，所以就只好用这一招。反正你们也不知道我在干嘛。大家好，我们是来自迦南教会的青年，然后非常高兴在这特别日子，可以在这个非常热闹的地方，然后就是遇见各位。好，接下来我们会带来一些就是圣诞节歌曲，还有一些福音歌曲，然后献给我们最亲爱的天父爸爸。接下来带来第一首歌。反正我怎么唱你们也听不懂，是一首英文歌，叫《Let the Praises Ring》。鼓掌鼓掌。
会唱一起唱哦。今天我选择跟随你，决定做纠结的记忆，旅行大事不可测度，每个梦想单单只为你。选择跟随你，虽然都要说伴着你，面对困难也不气馁。 上次是你手举也是你，今天我选择跟随你，所以你荣耀充满着你，一生要是退
求音字啊。好 ，OK， 圣诞节就是最重要的就是有圣诞礼物，对不对？就是我们先为大家准备了一些，就是类似就是一些还不错的礼物要送给大家。那我们会就是问一些非常简单的问题。好，其实我们没有 say 过这个梗，没有关系。我是来自哪个教会的？举手啊？直接说迦南，这样很丢脸。哎，我们是哪个教会的？迦南两只狗，狗。答错了。啊，那我们举手。1、2、3。哎，对不起，再次这边看清楚。1、2、3。那我们就要送哦，礼物安全帽，包你从10楼摔下去，帽子只会坏，人不会坏。不是啊，等下安全帽等一下。精美是非常精美的小礼物，粉红色的。这是什么？我看一下啊。哎，叫人家举手，就我都不点。手放下。很精致哦。还偷瞄一下哎。钻表。还偷瞄。劳力士。情人对表。一定很高级。猜看是什么？猜看什么？情人对表。啊，手机没那么高级呀。手机，实用的。iPhone 4，不可能。HTC， 不可能，也不可能。啊，其实就是还蛮实用的东西。那我们再一次哦，就是问题是我们是哪间教会？1、2、3。好，妹妹好了。妹妹。迦南教会。答对了。对，给他拍拍手。好，非常不错的礼物。那我们再问第二个问题好了。第二个问题。对，就是圣经教导我们，就是做人要老实，就是要非常的老实。所以我们来问一个非常，就是需要诚实回答的问题。我们的贝斯手帅不帅？好，1、2、3。那个星星工商，星星工商，你觉得贝手帅吗？诚实回答。啊，老实哦，摸着你的良心说。到台前来，到台前来，到台前来。牧师帅不帅？超级帅。超级帅。圣诞节快乐！签名照，里面没有他的签名照。好，那时间过得非常快，其实我们已经快要把歌唱完了。对，所以我们还是继续送礼物啊！我觉得送礼物会比唱歌还精彩。好，在这边跟大家介绍一下教会，就是我们教会，是桃园的迦南教会。那我们地址呢是中华路的49号，对吧？我没有说错啊，干嘛这样？中华路49号，然后三井电脑隔壁，右边是卖衣服的，左边是卖电脑的。就知道你要去买电脑的时候就会经过。对，你就如果有空的话，可以进来走走，然后里面会有很多就是不错的咨询。比如说你想要问厕所哪里可以借的话，就会扣课一个过去了，扣课一个过去。好，对我已经不知道讲什么了。然后还有就是我们就是每个礼拜都会有聚会，在礼拜六跟礼拜天。那礼拜六晚上呢礼拜六从傍晚开始会有就是非常适合年轻人来参加的有周六礼拜，然后还有我们的小组，对，就是我们有分就是国中、高中还有大专以及社青，就欢迎大家可以来这边跟我们。几点？这是一个很好的问题。5点。
5点，中华路49号5点，下午5点，妖怪洞洞。小组时间，那聚会是几点？你要聚会呢是妖沟洞洞，晚上7点。对，就是欢迎大家，就是有空的话可以来，就是参加我们的聚会。其实我们聚会都还蛮精彩的，对吧？尤其是我觉得牧师还蛮好看的，牧师很帅，要介绍一下吗？牧师真的很好看，没关系，我等一下再让他出场。对，那就我们再送最后一个礼物，再送一个礼物好了，就是好。现在的问题是我们教会在中华路几号？还没有。我们接下来要送的是，也是不错的。1、2、3。啊，那位那个红色背心，对，几号？49。啊？49。哎，对，49号，恭喜你。好，接下来呢，就要到一个非常温馨的时刻。不行啊，这样礼物还是要先送好了。我们再送礼物，因为我们刚才唱歌一直唱就没有送礼物，所以我们要继续送礼物。这次的礼物非常好，是我个人的签名照，对，限量。就跟很值钱，买我的签名照就跟买王建民的棒球一样。对，我跟你讲，就他当初就很不红，就买他棒球，后来他就打到纽约洋基队。对，所以以后也是对。好，我们下一个问题是，迦南教会在什么店的隔壁？哎，等一下。好，机会给别人吗？那个花。好，1、2、3。好，那位妈妈，漂亮妈妈。啊？对，三井电脑旁边，没错。好，既然就送跟电脑有关的，我们就送一个 USB 随身碟，但是这是满的，这里面都是我的照片。应该是有穿衣服的，我记得是有，没有穿衣服的不是他。好 ，OK， 人人有机会，人人有奖。真是太多礼物了。要送什么？我觉得真的是没有梗。我们先带来一首歌。没梗了。非常简单，大家都可以一起唱。大家可以一起唱哦。会唱的大声唱哦。有用吗？
Christmas， 圣诞快乐。新单快乐哦！新单快乐！好，那个我们其实歌已经唱完了，然后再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是来自迦南教会的青年，就只要来到迦南教会，就会跟我们一样，就是充满青春活力又帅气。然后，好，没有啊。所以我们的地址是桃园市中华路49号。我今天在教会的时候，我今天在1楼，我坐在那边，然后就有一个人就走进教会里面，他就走进来就说。不好意思，请问一下，教会在几楼？对，走进中华路49号，就是迦南教会。好，接下来我们要把剩下的礼物就是送完，让我们把时间交给我们的牧师。那我们掌声欢迎帅气的陈牧师。好，大家圣诞快乐！圣诞快乐！可以跟你旁边左右的朋友跟他说圣诞快乐 ，Merry Christmas， 给他一个 High Five， 圣诞快乐 ，Merry Christmas。如果是你的家人，就给他一个拥抱，圣诞快乐。好，哇，我看到好多人互相在拥抱。哇，今天是1年1度的圣诞节，大家喜欢今天的节目吗？哇，谢谢大家，也非常谢谢大家在这里的参与。首先要感谢我们来自许多的教会的乐团，有来自中立，有来自巴德，来自桃园，哇，也有来自嘉南，也有来自南坎教会，哇，非常多的教会一起来参与，也谢谢非常多来宾，还有很多的圣诞老公公，他们沿路来发糖果，糖果发完他们又回去补充。今天是圣诞节，除了在这边用各样的音乐、各样的歌曲和大家分享之外，当然最重要还是不忘记告诉大家，圣诞节是谁的生日？耶稣！是谁的生日？耶稣！谢谢。所以我们也要真的是给耶稣一个圣诞快乐，祝他生日快乐，对不对？对。好，在我们要送出最后这2顶帽子之前呢，还有几个小礼物，我的签名照。也是从7点就已经开始在这个地方的，请举手来到前面。7点就来的，请来到台前。好，送给你。还有呢？谁7点就来的？好，来，送给你。还有呢？还有没有？谁7点就来的，也可以来到前面。还要讲那个。圣诞快乐！我也不要报纸，我要报纸干嘛？ 7点就来的。我要报纸干嘛？好，还有没有7点来的小朋友、大朋友？我不是小孩。给你。阿姨啊。好，虽然今天的天气呢开始变天，虽然今天的温度开始下降，虽然在开始之前还飘着雨，甚至地上都湿了，但是呢，到现在我们能够在家在这边真的是非常有福气。所以在我们要结束之前呢，我想呢，除了把这2个礼物送出去之外，我想要在这边来邀请大家来做个祷告。求神来祝福我们在圣诞节，每一年的圣诞节，大家都能够得到身心灵的平安。所以，如果你愿意的话呢，这个时候你可以跟我们一起将我们的眼睛闭起来，我们来做个虔诚的祷告。那求神呢来祝福我们在座的每一位，祝福我们的桃园市民，祝福我们的台湾。我们一起闭上我们的眼睛来祷告。爱我们的天父，我们向你献上感谢。今天是1年1度的圣诞节，也是庆祝耶稣基督道成肉身降到世间的日子。我们也谢谢你，让我们能够在远东百货的广场，在这边有来自不同的教会，他们不同的乐团，用不同的歌曲一起来为耶稣欢庆，一起来庆祝。也求你祝福我们在座每一位亲朋好友，每一位长辈，每一位年轻人，每一位小孩子，都能够得到上帝的祝福，在他们的身心灵家庭都有从神而来的祝福满满，也让耶稣基督成为他们的救赎，成为他们的盼望，成为他们美好的祝福。我们再一次在你面前献上我们的恳求，愿你从天祝福。我们这样子祷告祈求，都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我们给耶稣一个热烈的掌声。好，有没有人是12月生日的呢？好，把身份证准备好，12月生日的。好，来12月生日的举起你的手，好，不要放下。
哦，我看到了。好，好，我们就把这个安全帽送给后面那一位。对，就是他，就是他，你的朋友，可以请他来台前吗？刚才这个很酷的这个男生，如果你不来台前，我们就要送给另外一个朋友了。来，我们给那个生日寿星啊，给他鼓掌一下好吗？他害羞躲起来了。好，那请他的朋友来替他带领好吗？好，来给他掌声鼓励鼓励。好，这是一顶脚踏车的安全帽。好，恭喜你，生日快乐！好，还有一顶，有谁要这顶帽子的？哦，只有前面的人要。后面的朋友不要。好，来要的请到台前来。等一下呢，乐团要带我们。好，请问耶稣他是佛教1、2天主教3，对不起1佛教2回教3阿拉丁神教4基督教。好，知道了请举手。好，数到3，手先放下。数到3，举左手。1、2、3，左手。好，来，就是你。4。什么教？基督教。确定吗？恭喜你答对了。好，这些小礼物呢，其实真的是小礼物。明天我们还有更多的礼物呢，在中华路49号，明天晚上的7点到9点。如果你想要把冰箱抱回家，如果想要把电磁炉带回家，欢迎你明天晚上7点钟在中华路49号，我们有更多的节目在这边欢迎。好，最后呢，我们用一首诗歌来祝福大家，也让大家有一个快乐的圣诞节，圣诞快乐 ，Merry Christmas！圣诞快乐 ，Merry Christmas，Merry Christmas， 谢谢大家，拜拜，拜拜，拜拜，红血。钢琴王子 solo， 钢琴王子，帮我一下。swing， 刚口啊。好，大家拜拜。拜。
幕，就哎，怎么转掉了？哎，怎么没人了？我好怕啊！为什么可以这样子转？谢谢，谢谢。那我就回去了，记得那个不是大载回来哦。有在录音吗？耶，圣诞节快乐！他也没有跟我架灯，还在录吗？还在录。他没有跟我架灯啊。对呀，你这个要上班哦。